清仓捡大漏了，一个账号只能拍1单，11块9起，这个可以挂在床上的吊扇啊，今天啊终于等到它来大活动了。我手上这一款啊是8页的，配了一个3米的延长线，配了一个遥控器。你们到小黄车啊看一下这个价格，肯定会超出你们的想象。链接里边有5页，有6页的，你们根据自己的需求来拍。虽然啊价格实惠，但是质量扎实的很。你看啊，它是这种优质 ABS 的材质，我这样折它，这样掰它，它都不会断，这个韧性啊就非常的好。关键啊是清洗起来非常的方便，这个扇叶啊是可以拔下来的，咱们清洗干净之后呢，你直接插上去啊就可以了，就特别的方便。而且它这个机芯主要是纯铜的，咱们用个10年20年啊都不用担心啊会被烧坏。吹出来的风呢柔和又舒服，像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咱们吹空调怕着凉的，用这个啊真的是非常的合适。关键是啊还没什么噪音，像咱们睡觉学习就不用担心啊被打扰到了。我这个啊是1.3米的标配，我嫌这个线啊有点短，然后我配了一个3米的延长线。家里要是有老人小孩的话，你们把这个遥控器也配上，它这个啊躺在床上就可以操控，而且呢还有定时功能的，不管是厨房卫生间啊，或者啊是家里的床啊，或者是宿舍办公室啊，都是可以用的。这个性价比啊真的很高。这个商家老板呢是想赶在旺季来临之前给这个链接啊冲一波销量，所以啊才放了一波大福利。你们刷到了千万别犹豫，趁天热之前啊赶紧提前备上，真的能省不少。